锅一煮，下去五，正在痛苦，刚给我录上半拉，快讲完不行，屁股起来，屁股起来，你先休息吧，坚持，死板长，哎、可以的。马生龙，你看，给大家表演一个，多标准！讲完不行，我不过关，这抬起来，跟小郭一绑住，好，腹肌收紧，我没有腹肌，往下下，我给你分解一下，你这个支的太往前了，你先躺下，啊，这个我喜欢。然后手放在胸的两侧，嗯，你刚才是放到这儿了，嗯，放在胸的两侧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这个臀部加紧，然后先撑起来，先撑起来，对，然后后面保持一个直线，核心收紧，下去，下去，哎，你起来，他那个臂，他那个胳膊是一点力量，我屁股太大了，对，你这样。你可以做这个，练练胳膊去。我做哪个？来，做练练三头。哎，这样，收紧，然后下来，这简单一点。这样吗？对。太高了。脚往前点啊。再往前，身体往前再走。对。这是一个。对。不是，我们不是休息吗？我们慢慢来，循序渐进，对不对，刘老师？循序渐进，那你找单人沙发，你可以这样啊，也行啊。好，我一定完成任务，好吧？挺好的，对吧？着急，可能是因为没吃饭，饭还在路上。不是，对，可能是因为没有。